好，欢迎大家回来。那么我们现在看到的呢，就是第十九届亚运会围棋男子个人赛的决赛。是的。啊，中国台湾队的许皓宏对阵柯洁。嗯。黑方可能大家不是特别了解，丹阳老师给我们稍微做一下介绍吧。啊，其实资深的棋迷，我觉得就是应该还是对他还是了解的，嗯，因为他去年的话也是在咱们中国围甲也是有参赛啊，对，然后他的成绩在台湾是非常的出色的。对，这个是，啊，应该是当之无愧的第一人吧，啊，在台湾来说。好像这个是台湾呢，一共有9个的国内的，这不是就是他们这个台湾的这个赛事，嗯，赛事啊，赛事，台湾赛事，然后他8个冠军啊。啊，对对对，他8个冠军，那就是说这个当之无愧啊。嗯，原来的话呢是王源君，嗯，大家应该可能稍微熟悉一点，对，老王啊，嗯。但是最近的话，确实这个许皓宏，他本身也很年轻，嗯，他是2000年，2000年，对，哦，所以说跟申真许一样大，所以说是也是很年轻，那个抢班夺权的速度也是非常的快啊，对，然后成长的速度惊人啊，哎，就是非，嗯，他在那个。唯一丢掉的那个比赛当中呢，嗯，还不是输给王源君，嗯，而是输给了另外一个棋手，台湾的棋手，对，那届比赛那个冠军是王源君拿到的，啊，哦，但是他另外8个都是他的，都是他的，嗯，啊，所以说也非常的抢镜啊。对，为什么我们刚才提到说他的成长速度惊人呢？其实，在这届亚运会当中，嗯，他真的赢的对手都很强。不，他其实在之前世界赛中也经常会有一些。惊人之举，对他，你像他赢过咱们中国的范廷钰九段，嗯，对，之前的话也是战胜过这个韩国的这个大申啊，啊，就是说小申，其实之前他是不是也赢过？我不记得不太清楚，我记得好像他之前也赢过，嗯，反正就是很厉害，嗯，其实很厉害。从本届比赛他的预选赛开始，他就战胜了杨鼎新，哎，对吧？然后是四分之一的时候赢了朴廷桓，半目淘汰朴廷桓是，啊，然后半决赛半目战胜申真谞，对，把他们都直接就是让我们两岸棋手会师决赛了，很好的利用了中国围棋规则贴七目半的优势，啊，对，连续两盘盘面七目，啊，这个他是白棋，他是白棋，对方盘面七目，嗯，对对，那这盘棋呢，它是黑棋啊，这是经过拆先，嗯，然后我们赶快带大家进入这盘棋吧，可以，啊。星位，对，其实两位棋手，当然大家对于柯洁来说肯定是看到他最近的这个状态啊，嗯，非常的振奋，嗯，那同时呢也会觉得这个亚运会金牌似乎是相对于来说对小申来说把握会大一些，但是可能方老师你觉得其实是不是也挺难说的，其实啊对于柯洁来说，嗯，如果是他以这样的一个状态，嗯，我觉得决赛对小申他赢的概率更大，更大。哎，对，因为他所有的准备都是为了在决赛，啊，等到申真谞。你说的对。结果到了决赛之后，发现对面换成了一个许皓宏，啊，他肯定心里边他这个落差是有的，对，而且包括有可能我压根儿也不是特别熟悉他，就是说，就是，也有这种感觉吧，交手次数比较少。就是我感觉就有这种。我绷足了劲儿，然后突然你不跟我玩了的感觉，就是对，就是没遇上啊，就有没有这种感觉，所以说就是也不好说，也不好说，真的到了这个决赛，因为我们知道柯洁状态好，嗯，那许皓宏你看这半决赛8强战这个状态好像也是相当了得啊，对啊，嗯，啊，所以说真的到了这种一盘决胜负的话，对，一盘也很难讲，而且一方一小时，其实这个用时也很难讲，也很难讲。嗯啊，赶快来看啊，嗯！好像中国台湾棋手的上一次世界冠军是2007年，距今已经过去了16年。周俊勋老师哈，对，周俊勋老师，这个杨过等小龙女也是16年啊，说不定这也有奇迹发生啊。点三三 啊，然后走这个挂角，嗯。快速的定型，对，其实柯洁他是白棋，也是一个比较简明明快的一个格局啊，这个棋反正我觉得白棋挺润的啊，说实话我要下成白棋我觉得我还挺舒服的，
然后感觉把这个头打起来以后，黑棋这边的配合基本上是被限制住了，啊、哎，然后你这边跟这边好像也都没有什么关系，对啊，我觉得就是，我们手里有粮，心中不慌嘛，先对，两个角拿住啊，对，然后这边你看他实战他也没点三三，他就挂角，点三三现在不好，嗯，小雨老师，你你要点怎三么三走？我就挡了连扳，给你吃了，啊，你就挡连扳哎，这我就边，挡了连扳，这边把你吃了，我就不好啦，看一下。你就不好了，这个棋。我不是先手你先吗？手啊！你先手，你贴不贴嘛？好像得贴。你不贴，我飞你很难受。啊，但这你个要贴的话贴。呢，你这个地方的效率呢也就一般般，嗯。一般般，对吧？就是说不是很好啊。你这啊。个棋这边有拆边以后，点三三的时候还是少见。那什么意思？如果这个没有子，你就觉得可以？没有子也不可以，对呀，没有子这不是你的呀。不是我的，对。对呀。但是就是说，黑棋如果这样的话，也许他可能会。就是说，把这个棋给它搞张起大一点，来，哎，对，你往这边再拆的话呢，离得稍微有点近了，嗯，哎，离得稍微有点近了，就这个子可能稍微效率上差了一点点，哎，嗯，嗯，当然也差不多也能下吧，那许皓鹘他的这个作战方针，也许就是出其不意，让你也作没战有方针，太多准备过这样的格局。作战方针就是，他就下自己觉得对的棋就完了。说实话，哎，他也不，他也没有那么多就那是已经个，很好了，是对吧？放开。这许皓鸿他这下到决赛了，他还就至少也是一块银牌啊，嗯，这对吧？已经非常棒了，这个成对，绩啊，是的。对。今天看到那个他们那个教练都已经跳起来了，这个就是说，上午赢了之后，这个，对，应非该常的是已兴经是奋突破了啊，对，好，现在飞一个，这样子就形成一种好像黑棋要张模样的感觉，是就吗？是这种棋吧，你看上去，嗯，就我要是白棋，我嗯，感觉太舒服了，啊，你是白棋，你觉得太舒服太了，舒服了原啊，因是什么？就是全都是实地，关键黑的这你这个东西，你这是有什么感觉也没不知道有什么 就是你觉得对方都太虚伪了，就是各种都虚，是对，吧？是我的都是实的，但真的下起来呢，其实也。还好，因为嗯。黑棋它其实它没有下恶手，它只是把棋下到了外边，嗯对吧？嗯，就是这但是样。如果一旦让我有效率发挥出来的话，其实我这种棋很容易就是发挥高效啊。是，嗯，那我做这个，飞这这个，个看上去挺大的。咦，然后拆，这步棋我觉得，好像不容易想到这步棋是吧？啊，啊，对，我觉得觉其得实会在这一黑的有拆边，你把这个头飞起来，这个感觉还是有点奇怪。点，啊。这两手棋本身实地的交换肯定是亏好多，嗯白棋啊。但是嗯，白棋完了，为了打入这个，他可能这个做一个准备。柯洁打入这个，打入他这个，瞄的什么？要冲断这边吗？他瞄着这个再打入你呗，他再打入你啊，啊，这边再瞄着冲断你，看他就是，我淡发淡的现一黑接。棋就是下自己的棋呀、对，他就下自己的我棋没呗，有跟着你走是对，吧？他就下自己的棋嘛，嗯，然后打入。白棋打入啊，什么？这个打入的时候他又不走啦？又不走了，加进去，加进去这棋白的绝对不能立下来啊，朋友们，这立的话，这黑的袜粘一下打一下，这已经这我记得，但是我也有可能打劫，但这是怕就是了说虎。你是有可能打劫，但啊，你白棋不需要打劫，黑棋就袜粘就好了啊，你啊。说黑的不打劫，黑的不需要打劫啊，这个白棋，棋已经吃不消我啦。跟你讲哈，杨宇老师，这有嗯，历史，这个啊。棋啊立下来啊，嗯，我想应该是在2099年到现在多少年？二二十十四年，二十四年，嗯，24年之前，啊，可能许皓鸿还没出生呢，啊，我就下出来这股力，然后呢？然后是在这个叫央视中央舞台。啊，被这个，聂老，不是聂老，嗯。是汪建宏老师还是郑宏老师，还是吴嗯，兆玉老师，我忘了。嗯，反正是我们3九段当时的一盘训练棋，我对王湘如，我下了出这一步记力，到现在是不真的那个时候，因为我当时很小啊，吗？我的棋到央五了，那我开心啊，然后。
我就被下出这部力，然后被当做了一个典型，就是这个被骂粘完了一通亏飞了，这白起啊，这个起24年前，你先给大家介绍一下为什么亏飞了？就是白起这个木薯，首先只有全是一路，对吧？你这从木薯的角度来说，你可能还不如粘了挡住，所以你木薯都没便宜。就是我本身不利，我就是粘了嘴住这个，对你木薯都没怎木薯么差不亏，多，都不怎但么是我差，现在是这被你整个收一圈儿。当时下完这个，当时，哎，后来我还输了，就这个例外，我还输了，怪不得你记得这么清。对，输给了香茹。当时，哎，所以你这现在要隆重的跟大家去讲千这万个不要棋立，啊，不要去立啊。可是我会觉得这棋我难道不能虎吗？虎哪吃你也得粘，我就不粘了，你我不这粘棋了，它全厚了。那你这儿呢？这儿咱们现在这不是我已经一手两手了？你看他实战，他粘完实战，他也是先手。好吧，我他们粘看实一战，下哈，对，他也是粘，先手，然后冲，冲他跳，对吧？他也先带不手，走了。对，那我总觉得，黑的得的吗？第一感肯定是不得，第一感肯定是不得。对我要呀，是白棋，我还是笑哈哈。现在，对呀，我这边都有连招的感觉对了，啊，肯定然还是后不呢，得，靠，靠这个。靠一个，肯定要搬吧？这长的话肯定要被尖出来了，对对，吧？这肯定要反正搬。这样的棋一看就像好棋似的，靠什么？我们得往后看看，不知道后面就是它靠了连算。环的那个招在哪儿，但是瞄上去是挺厉害的呀。猫上去，这个棋你要猫这个的话，他一打这个完了就给你搂包了，这样，对吧？你一即粘，便他一它粘走，他一弃顶，掉，对，他给你弃了，是吧？所以这棋白棋要顶吃这儿啊，顶吃这儿打的时候他不要提，藏在这儿，哎，这样就不会被搂包了，断断这样，哎，然后跳一个，跳一跳一个好像是一选，跳在这儿。那我这串交换便宜在哪里啊？比单跳，你说实话我也看不懂，就是 就是单跳又怎么样？他就跟着跳，我就亏了。你单跳呢，肯定被跳的话肯定是亏了。但黑的这一串现在下成这样，他就是说从这开始，他真的好吗？我是看不懂的。我觉得反正白棋把这吃实力是可以是的。对，啊。关于许皓鸿，好像花老师，你是不是今年还跟他交过手啊？哎，对，今年在这个上半年的时候，我们俩是下过棋的就是今年上半今年。年上半年，对对对，今年上半年是下过什么棋，比赛啊？就是中国的那个团体赛，文艺联赛，也是在这个智力运动大厦，就是在同杭样的州。场地上。因为我那天看到许皓鸿在这下棋的时候，我就突然，哎，这地儿我俩好像在这下过还挺熟悉的，对，那你当时对他什么印象？棋还可以，棋挺强的我跟他下之前我就知道他挺强的，所以最后我赢了之后呢，我还是很开心的然后你赢了，我赢了呀，哇！对吧？这那你当时觉得就是这个过程呢？过程的话，他反正读秒之后他是非常的顽强，基本上在我认为他已经不行的时候，他大概又坚持了1个多小时，就是他跟我打了大概3、4个节，最后是非常的顽强。但在开局的时候，那个我是布局上我是落后的，他的布局层面是非常强，对，他对于 AI 的那个前面的那个吻合度是非常高的，也就是有点像今天这种有点状像今态，天这是个状态，吧？对。因为我感觉像这样的棋，然后跳一个，这种真的就因为那是，天我是黑棋，他白棋，然后他下的棋，我觉得就是有的时候我觉得我下的还挺开心的，但是后来看就是胜率上来我是不太不好，是很好，不是很好，对。但在中盘的时候，他就是说，没有抓住我的这种问题吧，我就跟他拼命了。当时我不好嘛，我就跟他拼了，他没有抓住我，然后就被我，他手松了，他也没松，他挑了一个最紧的，然后被我给吃了，哎，就是这样的，好啊，那我们今天如果说一旦这个，浩然老师，也战胜过许皓鸿，其实也是很辉煌的一个成绩了啊，可以吧？是吧？我战胜过许皓鸿就是很辉煌的成绩了，这不就要看今天的比赛结果。反正目前没输过厉害，然后走这个，然后靠，靠的时候夹住啊，加住，这个可以成立吗？肯定要加呀！你这个棋你不可能被白的把这出去啊，
白的这个头一出去，你这棋全部都白下了，这所有都白下了，你这也白下了，这也白下了，这所有都没有了，后市就没有对用。吧？所以这棋肯定是要加注，这边随便吃，就你想吃什么你吃什么，但这个头我是必须要给你拿下的。这个意思。那我也可以，比如说我打了打出来你呢。打出来，我觉得反正那我也不怕嘛，我就你打一下，反正你挺亏的，你要不要打他又这一打下？了，他又打了。因为你不打这一下，马上我对提掉，题，对吧？你就没得对，打了是。那我走完长出来啊。但你这样也挺亏的，因为你这几个还是蛮损的，这个棋，就这几个棋还是蛮损的。将来我拐死的话，就我这一块还是得到了非常多的一个目数。那你这块呢？这块儿我再看情况啊，因为我这粘是先手啊，对吧？是啊。那我这其实下来，你这白的气还是挺紧的，你不见得能把我这个全部吃全掉。部吃掉，你明能全白部了，吃掉原肯来定有点可以，急你啊。能全部吃掉肯定可以啊。这样子啊。对。我觉得这棋白的其实好像不应该这样走，白棋好像应该就应该吃一个。哦，现在吗？对。那我打吃呢？不是这个不打。那我打吃。打，什么意思？等会儿出来。我就打，我不出来，我出来干啥呀？我打，你从这边杀下来了。对，我从这边杀下来。这是另一种思路了。等我看看啊。就是我放弃这边，我把你这吃了，我感觉我这样要好一点，这样要好一点。我已经死了吗？你那还能咋活呀？什么利用这个粘了？没你也看没出几来，颗气啊，你我没没几颗看出气来。啊，对。我觉得白的应该这样下，这边损失有点多。我觉得实战柯洁这个下法损失有点多。是白棋损失的有点多，在这个地方，对。我觉得真的会有这种判断吗？这个实战当中，有吧？这就是实战，就这样，就你是看这他样。先粘了一下。粘一个，粘一个，他也粘一个。他怕被吃通是吧？对，粘一下。粘不走，怕被蒸死了。白的你能压在这儿吗？不能压在这儿，压在这儿是什么？压在这儿我也得拐过呀。就猴一个，会吧？这这样的儿我话就能靠少一出气去，啊，这边少对。一气。不知道，这确实是一个双方可能都陌生的领域了，对吧？就谈不上说谁提前准备过什么，就这样。是。纯粹是临场发挥了。然后呢？然后他现在拐住啊，这个，拐住。跳下，跳下，挺搞不清的样子哦，顶个，挡住，来一个。白棋得回去了，是吧？白棋如果再下来的话，煎一个杀气。好像你没有气，这看着就，看着就没几颗看气着就英雄气短，这个还是要硬。要是我们能扳倒一下的话，这你好像更麻不烦。是啊，那这棋，小云老师，这黑棋回去以后，你发现那白棋没走到东西呀？白棋获得了这个实控。这个本来就是你的。是啊，我确实是这个没吃着，飘了一块在外你飘面。了一块，关键你这块损失惨重啊，这被对对拐对，死是的。了，对吧？这个地方就好像在变魔术一样的，怎么黑棋就走成这样了呢？其实白的柯洁这个打有问题啊，应该是我觉得应该抠吃这个吃是啊，对，应吧？该扣吃这个，就是说把这个放弃，让他从这边杀下来。哦，这个方向的选择。对，我们继续往后看啊。我们要赶紧抓紧跟上他们的步伐，然后他又补了一个他还怕人家靠断，是吧？可能也不见得靠断，他可能飞你一个，你一个难受，靠你贴扳住你啊，贴住，你再退一我也粘上。都再飞过来，是，所以他小尖了一个，白的这样就花的手术太多了，对，感觉很怪，这个，那我们现在就赶快哈，看一下在这一带进行完之后，在哪里又可以有新的战场啦？对。跳，拼了。
你说白棋吧，嗯。对，这个好像确实也无法退让吧。然后他飞，然后他对拆二，直也没直接杀啊，缓缓的攻一个，缓缓的攻一个。靠下来。那我如果一旦白棋把这里都洗光的话，不是你也这，没有胜算吧你？反正白棋林柯洁下的是极其的潇洒啊，极其的两潇靠洒。是吧？靠完那个，靠这个，靠完这个，再靠这个，加上这要算一靠的话，三四连靠靠啊！对，极其的潇潇洒。洒，搬，然后求个调子下。但是这种棋好吗？不知道啊。我们也看不清啊，对吧？咱们。但是乍一看，这白棋还蛮危险似的。这么挡一吗？看，对，挡掉，挡然辅后助。虎，飞。黑棋是继续杀他还是退兵？哦，他继续来，压住压啊，住很很厚厚，很非厚，常厚。徐浩宏这个给人的感觉真的，他棋很厚，他棋很厚，他跟我那盘棋他也很厚，他来杀我，然后最后被我吃了，对。那是因为他用时的原因吗？不还知是道你觉他，得他的力量是他的弱点？可能他的力量是他的弱点。他不善于吃棋，但是从现在来看，其实他蛮均衡的，对，是吧？对，反正那盘我就把自己抛出去了。这棋然，等一下，我们看一下刚才走哪了，一粘上把这对，吃了。这一串那也没便宜啊，这尝一下也不见得便宜啊。本来其实。黑的走的话也是这个，或者是这个，对但呀，啊，你那不这，是亏了吗？这对两你个。尝到一下，好像也不见得便宜。然后不是也没处理好吗？对。诶，那他上一手棋走哪去了？110。110把这个接上来，他打了把这个接上哦，搬了一下之后打了粘，还是要瞄着外头。他就瞄着外头这个，他不能让黑的全部联络。他肯定觉得这棋如果粘上被黑的全连了的话，他这块棋就算能活，他而且不太好活，说实话。感觉黑的，就是这一步步稳扎稳打。你看这，说是他不要木吧，现在他又把木吃回来了。哦，这棋那我觉得柯洁这样站是对的，这样的话局面就乱了。他可能跟你杀着杀把这儿吃了，然后最后你来杀我这个，我最后一血。就是我觉得，就是我们的一个想法啊，这个棋，黑就棋是必须要出来吗？现在这个形势。黑的这个棋，其实我觉得也不见得必须要出来。其实，我觉得白黑棋其实稳一稳，我搞不清楚但是你上面可能没有什么空，你怎么定型一下不知道。50、50、20、30、40。那不出来的话，也不见得好啊。这棋，这棋，不出来的话，也不见得好啊。出来，见，出来就是黑棋和白棋又回到这个白的扳不住啊，五白的开扳的了情扳了，况啊。打冲这个是先手，他只要冲这个你得要，这三个你不能被他割下来，这割下来这木这受不了不是，关键这一冲要冲已经漏了，了，挡都挡不住。所以得整这个，把黑的对，尖出来，尖，然后他也尖，是这样。我觉得从这盘棋无论胜负来说，这个徐浩宏已经下出了风采呀。哈哈哈，这前面的表现感觉非常一流。本来就很厉害，本本来来就就很很厉厉害，害，今天让我们更加认识他了。确实下得很好，靠啊！柯洁这个也是他所擅长的，就是跟你给你，搞不清楚。对，给你搞不清楚，能看清吗？而且这个一旦进入到读秒以后，其实也就是优劣，就是一招棋的事儿。对，他哪里走了？我们现在跟上了他的进程了吗？没有，还有十几步。啊，还有，再拐。这就是你刚才说的了，有可能对我就呀，是杀你那边，是然后你就是杀我中间，对，
对，对吧？是的，现在我们就先看看能不能杀那边。现在白的是先把自己先虎回来，啊。先虎回来，然后黑的来杀，黑的来杀，白棋转换应该，怎么转换啊？你现在脱先是我吧？先杀他，你能吃在这儿吗？吃在这儿可能不行，吃在这儿应该可以。这边黑棋有眼吗？黑的靠一个。没有，但是他可以顶，但也可能也活不了。那我们判断一下喽，如果这样，别判断嘛，先跟上他吧。我真的是啊，有点着急急啊！迫是对，吧？迫不及待想看到后面的变化。那好，那现在走这个，然后黑棋长就先杀中间了。中间说不定一杀，不杀不活，一杀就活呀。这棋都是，你看柯洁，我就佩服他这一点，就是这种招，这是他的才华的展现。靠一个，晕不晕？不晕呢？啊，你一冲，他人跟我长，一场还是一啊，般对嘛。啊，你提，你怎么办？不知道怎么办，提吧，提或者顶，不知顶，但顶，你看我不是机遇又来了吗？挡住，这不是一点吗？你看，啊，有没有一天我这靠完了，我把你这断了，我要杀你这儿了？有可能，现在等于是如果白的黑的粘上的话，嗯。不是黑的这棋，因为白的打这个先生，对，它是可以跳下来的，对，所以黑的必须要粘。那么断白的如果走这个，黑的如果走这个，白的一搬，中间白棋黑棋这块就没活，对吧？等对于呀，他那一断你要补也活，不存在杀气的问题对，呀，断你要补活，嗯，要补活的话，那等于白的已经活了，那现在就等于白都活了呀。那黑棋不是一无所获了吗？对，黑棋还得后手活自己，对吧？对呀、他挖了一个，什么意思？挖一个。哦，你如果吃，我有可能粘。吃的话，他是要保证这个先手吗？对呀、啊。你如果吃这个，嗯，我我接上，粘嘛，嗯。你接我冲，打吃，粘上，扑，提掉，打吃，粘上。然后，你这样不行，你还没有打回来了，啊，那就是你冲这个的时候，我得团一下，你得团掉，这样，对，对团吧？掉的话，那么就然是后就说这一样。他这个先手了啊，这他样。这个先手了，先手的话，他能冲这个，哦，你冲我立下他去就可以立，对对对，那了。哦，挖也是一个那，很妙的棋，对。哎，他要是早走掉，不是就有可能不一样？那谁知道啊？那对，谁这知都是道啊？后话对，啊。因为这个地方他确实联络上挖的话本被，身目数是亏的呀，那被一靠给他靠的，你看这不就问题来了？所以就是我就刚才不说了嘛，他就杀棋，他不就不是擅长，不擅长？对，杀棋他不 擅他长，擅长均衡的获胜。对，嗯，行啊，那我们这个跟上他们的进程了。搬冲跳，然后他现在走这个，虎一个，先我断了看一一个，下啊，现在挖，白棋断，黑的虎，他必须得补一个，诶，他还粘一下，但是先手啊，你没活，他冲了一扑，哦，那你活吧，那没走啦。现在我们是跟上他们的进程了，然后黑棋现在没有走。黑的现在是不是可以团一个呀，小云老师？团一个啥意思？哦，这儿有一个眼了，嗯，是这个关系吗？挖在这儿，挖在这儿，你是跟那块有关系吗？我挖在这儿，嗯，对吧？你得粘，我提到这儿活。嗯。这样的话呢，你走这个，然后我这个虽然回不来，但我走你得连，因为这只有一只眼，对吧？嗯，那这样这边的话，我可以把你这个子割下来。嗯，目数好，我不挖的话，你这个是先手，对，
我割不掉你这个词。其实你挖不挖乙团不是也一样吗？哦，团它火。团你火在这儿，那白的这是火起。火，好奇。你团我一虎的话，那我这块心你等于我走完，你补处之后，我就不用联络了，我就可以去上面动你。嗯，对吧？那就换句话说，柯洁没必要粘了。柯洁好像没必要粘。因为我这个粘随时都是我的呀，你尝我再粘好了。没必要粘。哎呀。但这一串反正柯洁肯定是便宜不少。嗯，对，这个黑棋从这个长出来开始，一无所获呀，什么都没下到。嗯，应该说是什么都没下到。白棋从这个到这儿全部联络之后呢，这个地方现在黑棋能不能挡到还是一个未知数，啊，能不能挡到还是一个未知数，啊，这边的话本来黑棋当然本来也没有什么太多目吧，啊，但至少白的这块棋本来没有活，现在白棋这也活了，嗯，这也活了，这全都活了，嗯，黑棋基本上上面，嗯，我感觉现在局面的话应该是朝着有利的方向。哦，他团了，他没看到挖。嗯，团了。对。他没看到吗？他没看到挖。那这棋。感觉就插手棋对吧？插手棋，插手棋，因为刚才我们说挖掉的话局部是死的，现在这样呢，人家随时活，你粘是后手了。是的。啊？对，黑的现在硬上，然后白的吃回，对。嗯哇，我刚才有没有别的？终究比我还是不是？不要得意的太早。我们看一下啊，如果刚才挖，好像没有什么东西了。哦。那这个棋差一手棋可能真心差不起啊，嗯，这上面的收数完全不一样了，嗯，柯洁不应该粘，但是有可能就是黑棋也仅仅是考虑了，就是我这多一个子，然后我这不是保证安全嘛、嗯嗯嗯嗯、但他可能没有考虑到这个更好的下法，如果真的下出挖的话也不一定好，但是比现在好。哎，嗯，团。好。他团他干什么啊？那白的得走个棋啊。就走那边。这个是吧？这个反正是跟这个，他可能觉得见合吧。这不是没事儿吗？有事儿粘了冲团就打吃是吧？对。哦。嗯。那白棋也便宜，反正这带着木的。白的便宜。嗯。嗯。哎呀，他就把这个收了。他把这个都挤掉不亏，反正。现在他不见得会断，断的话一二三四五六七八，断的话本身肯定应该没有这个挡大吧。他脱先了。他先这个。嗯。嗯这收官了，嗯，这招也是超级大啊，嗯，先进来的话，这下边都没目、嗯，底下这飞一飞也挺大、啊，这棋是不是柯洁要赢了呀？咱们数数目，嗯，从哪儿了白棋？白棋冲了一下呀，冲了一下，然后呢？没有，没走，没有啊，现在一百、哦，哎有，我看他走哪儿啊？断。问你一下，好像还真问不着，我就尝，就尝，嗯，就尝，嗯，尝打吃打吃，打吃也没棋，嗯，点点木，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六十七，但是那样我说不定能点到这儿什么之类的，二八二九，三九四十，四一四二三四四五四六七四八四九五十，五二五四五六五十八。五九六十，七十三，七十三这块棋大概六目，七十九目，七十九十十，嗯，
哇，这些也不见得赢啊，白棋。对，刚才我们看一眼胜率，现在胜率是66-7，也不见也就得赢是好1.5目。也不见得赢啊。挺细的是吧？果然是比赛的决赛呀，这么刺激，这么激烈。这棋那就是黑棋，其实本来黑棋应该还是优势挺大的了，这个，啊，如果他能还有这个挖的话，那更是喽，对，对吧？但是且不说，就是他要是不跑这个的话，是这个意思吧？有可能，不哎，去战斗。现在黑的我刚才点目黑的就靠住，反正。靠住最安全吧。这个地方刚才我们不是说了吗？这一打一打，然后打了这有点东西。靠住最安全。安全，飞，其实现在有几个大棋呢？就是白棋跟黑棋所去思索的东西。这个挡肯定很大，因为挡白棋基本上搬不到，黑棋要搬掉的。这个挡肯定是，我觉得是应该最大的。然后这个扑应该挺大的，因为白黑的粘完以后，这个粘是先手，白棋要回去。对，这个粘本身也，然后这个断也能断得到，所对。以黑子现在有可能，我觉得有可能会粘这个，其实，然后这个地方的小尖还是小飞的时候，应该这个有点搞不清，可能是小尖会好一点，这个小局面尖好一可点能会吧，小尖好一点，就这个你小要是尖，靠住我，我是不是对，马上团掉？这个小尖这个挡，然后这有一个断，这有3个官子，然后这个粘4个官子，这个挡靠住5个官子，这5个官子看看怎么收，这个地方还有一个，这个地方退回来也还可以，应该还可以。现在这几个官是不是都10目以上我感啊？觉应该是粘这个最大，我觉得，粘的话6、7、8、9、10、对呀，11、12、13、14，大概15目了，这个把粘有，那肯定是最大。那这个挡也不小，其实认为这个跳是白的如先果是手是吧？拐，有可能是拐，还是应该跳，不知道跳还是拐，跳进看。来以后你断。他往前怎么走一走？你是活的还是是有几目棋也搞不清。就是说这个地方是拐还是跳，你搞不清楚它该怎么收吧？他实战是尖这个了，尖这个肯定不大，我感觉尖也是小，尖肯人定不家大。不应你啊，对吧？哎，尖肯应定你不应大。该是不大，肯定没有扑大。对。有没有那边不知道那边怎么收，但是感觉上，尖肯定不大。是的。那我觉得这棋。好像要要了，拿，挖。滚包是吧？滚包，然后再一搬粘，舒服，收的，哦，这个地方，哦，柯洁收的好，他也只能这样吧，他不能干别的了吧？吃这个，也不能干别的，吃别的也不便那宜这个也呀。好大，那其实这个也好大，说不定就应该靠住。一差个几二目棋，三一四二五三四，六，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一二三五六七八九啊！你说9目啊？黑的没了，你看黑的没了，确实，你收9目这个，比刚才我们说这个扑15目还要大还要大，所以黑的刚才棋可能就应该靠住，对，所以你刚才判断就是说靠住的话，这对，个棋靠还住的比话，较这棋细，是极细的。非常细，这个时候应该说是双方也是一种意志力的斗争吧。许皓宏他肯定是这一串攻击，哦让，no。自己就是啊，这有个子，就是说，啊，有点遗憾了。那这个时候他确实对他来说还是很痛苦，他下棋的时候肯定会比较难受，这个时候，对吧？这个他本来，这是完全能体会他的感觉的，有点不肯。当然，这个棋他这个挖没有看到对，好像挖没有任何的，就是其他白棋冲不到这一下，对吧？挖我可以，你冲我可以把这吃了。就是活的，哎呀，现在确实是没了，是吧？后面基本上也不会有什么太大问题。哎，他又脱先，在开玩笑吧？应该是摆错了，应该摆错了。啊，
现在的这个谱肯定是有问题。也有可能是之前白的拐和黑的段已经做了一个交换，那现在。很刺激，就感觉心态、心情就像坐过山车哦，他是粘的这个手是吧？呀！粘的这个手，粘这个手好像亏一点，粘这个手好像亏了一点。你是觉得应该拐一下再对，粘哈？对。但是如果他就这样看清了，那也行，就清楚。应该是要红。搬砖糊一个，那我家这个虎柱也非常大呀，虎柱也这很个，大，对呀、啊。然后我一打八百往前一冲，然后现在好像白棋不黑棋不能长，嗯，黑长的话，这个地方好像有点问题。有什么妙手把吗？吃，哦，我们看到其实确实亏了，白棋这个粘上跟挡住交换确实亏了，我感觉不便宜。这段的话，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嘛，到头了八目棋，这个地方感觉不太可能只哎，有那八这目样棋。是不是白的把黑的吃了？对，我这拖一个你死了。你不用拖，你就冲一个，你就冲一个，哦，冲也死了。不能长，对。啊，他是猴一个，猴的话，那不是我这个搬下来。是后手，搬下来之后是。但是也大啊，再下一步一打你都不感应。但这个棋到了读秒，真的是，失误也难免。这倒是真的，就是我们，即便再厉害的棋手，他毕竟是人嘛，对吧？这个情绪啊，在下棋的时候，真的，反正我感觉手是会抖的。就是这个地方黑棋打拔了以后，跟这个地方也有点关系。打拔了以后，将来我一搬，你挡一不住，般，你只能粘。然后我一爬，你打完之后，你直接要补一补个。一目。所以这个地方跟这边也有点联但系。你爬是后手，对吧？我可以先补一。对，但爬你可以先不用。其他地方好像没有什么收的啦。这个地方白棋有点不好收，你怎么收？这个地方，你打吃我的话，我对，可我以就打跑一吃。个。哦，他打这个好，好那么一丢丢。没有啊，他好不少啊，用他好没了事不儿起啊，我如果一会儿没事儿的时候，我就粘一个。我没事，我还能顶你一个呢，我再粘上。那你不差两目吗？不是啊，你硬不硬啊？我不硬你不啊，硬，我直接打吃先不是，收，我对没事，吧？我顶你一个，我说黑棋。对啊，你可以顶掉我。或者我没事，我就提一个，你不差两目吗？我挤不到这儿对去呀，对呀，你了。这不差这两目棋吗？本题我可以对对对，是两目，是两目，没错。好棋。挤一个，挤一个挤一粘个，上，它粘上，它怕被长的话打了一长它打尖。了尖也补回去，这那也输不就大是这吗？个，我觉得搬大吧，搬大吧。我就铺这个大，你看我搬进走哪儿？你不然后我会不我走，一吃，是我挡住啊。我打了把那爬回来，你就变两目了。你只有两目活，你心情这现个在差超了七大呀！目，13目棋。13目啊，那也不一定能搭，现在要是，现在差7目，你白棋多6目嘛，13目，还是吃这个搭吧。那你不走，那干脆你要吃这个，我就打了跳一个，是吧？
复杂呀。但是不出意外，应该是拿了。对，嗯，该是拿了。嗯，这个关子不是那么难了，已经感觉。非常精彩的一局棋。他们现在因为在读秒嘛，所以其实我们这个等待的时间也不会太久。许皓鸿还是挺厉害的吧？所以我就说嘛，这盘棋其实它，无论战况如何，至少让我们对它有一个新的了解了。是不是对我也有一个新的了解了解了，了？大象老师，大象老师，那确实是厉害呀，对吧？许皓鸿那次围棋他赢了几盘？不知道，5盘好像。5胜3负吧，好像是。许皓鸿他其实也有参加韩国联赛，他就是他们那个就是台也湾有组一个队队了，啊，日本有个队对，啊，然后他基本上他每场都赢，场场赢，就是他们台湾队的大腿，场场赢。即便获得了银牌，其实也是历史性突破了。当然了，他来说银牌已经是非常棒的一个成绩了。那他们现在在想什么？现在轮柯洁柯洁下。还有时间，哦，柯洁还有时间，所以他想一下。柯洁还有时间，对，这个时候他就点目嘛，就他把目点清楚了就完了嘛，对吧？对。就数数哪个目几目起就好了。其实这个时候有时间，然后来判断，可能那个心就是稳的，对啊。对吧？如果是现在我没有时间，我完全搞不清楚谁好，那个心绝对是慌的。就我们现在看看，就是我们来判断一下这个官子嘛，还挺有意思的棋日棋啊，很多官子。如果训练官子的话，这个棋其实还挺比有意较思好的一个教材是的。吧？来，我再先考你一下，小云老师。哎呀，给我出考题是吧？这个打拔多少目棋？打不到多少目棋？那我还得把后面这个搬了牌也算进去。对呀，哇，这个难度有点大。白棋走的话，白棋是利，然后我这1、2、3、4、14，然后你给我打拔完，我撑死了8、9，我撑死9目，但是我有可能是变7目，那我就是8目。刚才我13，这是5目了，然后1、2、3啊。多少时间？哎，我刚才怎么算来着？9目几目来着？我刚才算的，等一下，1、2、3、4、14，八，14减8，6、7、8、9，9目，后手九目，后手九目，正确，完全正确啊，小云老我再师，把这个算不出来，不是，哎呀，挺难的，挺难真挺难的，主要是爱好者朋友，他们可能经常会晕，他们搞不清哪个该跟哪个加呀，又该哪个跟哪个减啊。其实我觉得挺简单的，你看一立，白棋13目，我挡住了，对不对？13目嘛，挡一个粘住，对吧？13目，十四。14目，抱歉，14目，一旦被人家打拔完之后，你这里面算8目，因为人家一走你就7目，你自己走一个的话9目，就是8目嘛，然后加在一起14减去8就是6目。那么黑棋通过打拔，黑棋多了多少目呢？黑多了1、2、3目，一相加。9目棋，给高，大家现场普及一下官子教学，关子很重要的，很重要。因为你如果数不清楚，有的时候毛咕咕，脑子一看，这打拔一个子而已吗？后手六目，啊，正不常大。的棋友们觉得打拔后手六目，可能有些人都不一定知道是后手6目，他只是觉得打拔一个子而已，有什么大的？他觉得这啊，这大地方很多呀，比如说这个粘，是吧？也许比如这已经被扑死的时候，他觉得这个粘都比那个大。他搞不清。其实呢，这个粘只有1、2、3、4、5，跟别的如果不涉及的话，对，对，很有意思啊，官子棋很有意思，还看见现在在想啊，不我过们这个在，时候是这样子的，就是我们看到这个胜率，包括我们从这个过程当中，明白他应该赢了。但是当事人可以这么清楚吗？也不一定啊。他把目出点清楚了就知道了，就可以但是如果这个时候内心澎湃呢？的，小雨老师，要不然我再考你一个问题。你又考我了，我好怕你考我呀，你考吧。
白棋这里边有几目棋？白棋这里面有几目棋？啊，什么意思？就你点目的话，你点几目白棋？我啊，现在这个情况，哇，这又是一个好问题这个比刚才那个问题要难一些。啊，难。因为我其实挺怕你吃这个的，谁让我粘上呢？然后这不就我就只有九目了吗？九目呀，啊，也就是说我最少九目。那你是不是九目嘛？我一般会这样算，我走一个，我有13目，你走你一个，走一个是14，啊，我是14，我操，跟这个13、14过不去，然后呢，你一走我这九目，我在中间取一个平均值，取个平均值可还 行？行吗？我可以这样吗？那我觉得，我觉得啊，你这个肯定不对了。啊，你这个棋啊，你可以这样算啊，白的一立的话，白的14嘛，对吧？黑的没有目，没有目，对吧？黑的一打拔，你这里边是几目棋来着？我算他八目八目，那么黑的三目，对吧？你八目，我三目，也就是你五目。那么就你一立，你14，我一走你五，那就14加上你的五除以二，除以二，除以二，九是吧？哎，就是1919除除以以二，二。那19除以2的话，我如果是毛估估计算，我就算它有10目。我这样算乐观吗？因为我还得加个0.5，我多那个那么也就是说，这棋黑棋就应该打掉，你就九目棋，你还没到10目呢。啊，对，从哎，哎，那你就别是这么说，还真哎，是。那要从这么观子来计算的话，朋友们，对不对？对吧？如果说你按照白棋立和黑棋打拔做一个就是说5-5开，就是折半算的话，那这棋黑棋收官应该打掉啊，应打该掉打完掉了黑啊！白棋只有九目。关键是大象老师，这期我走完，我是不是还有好棋？你有什么好棋？我冷静的自粘，我啊，没九有目用，呀，没有用，没有用，你不粘你已出经问这题样了，了，已经这样你了，不粘你坏了，又怎么了？你哦，爬一个这被还我有一扑，扑，你爬一个被我一扑一打，将来我一扑一打一粘，哦，这还补一目，对，那这个打不便宜，对吧？没有你可以打粘，后手呀，哦，断可以断，你断了 low 了一点，围棋真奇妙啊，可以的，还在是想。的，那就是你就是把这个走完，然后自粘，你粘这儿也没事儿，这也没事儿，然这后是最佳官子，黑棋打了粘了一粘。白棋九目，黑的没目。但是如果现在全盘没有大的，就剩我最后一个了，那我不是打八吗？我少对，三目棋没呢。错，没错。啊，但是你要知道这后手价值多少目？你这后手价值好多好多目啊！刚才我们不是算了吗？九目，对啊，那你这全盘只剩下一个九目，你是什么局面？相当乐观的局哎，面，白棋走哪儿了？走白那棋个了走这个了，呀，十三对目，呀，十柯三目洁。真不如这个大，我跟你讲，真不如这个大。但是这个是这样的，我那个是稳稳的13目，你这个呢15目是打晃的，我怎么慌啊？我这7、8、9，我这个，这不是你的，这在嘴里，那我八，啊，八总有吧？八有啊，八有，这儿九，这差一目九，黑的差一目十，十，十，11、12，13、14、15。折半算，我吃掉以后这也是我的一半，对吧？不是你的。那减2目半，减2目半，那就是12目半，十二啊，目半，12目半。加上你这一目总有的吧？这目本来我就没目呀。怎么没目呢？为什么没目哦，呢？不用补，不用补。这肯定有目呀，对不对？啊，13目半，13目半。我冲了，现在点一个，粘完以后我冲了跳先生。哎呀，又被你收到一个关，那我亏了。这再跳一把，这至少2目棋出去了。这棋15目半的，这妥妥的。实战你看吗？这棋，那我粘上你冲这个白棋，那黑的再立回来，那你这走了一个逆收几目呢？1、2、3、4、5，6目棋，这逆收6目，这棋怎么可能只逆收6目呢？对呀，这个跟你这个这走怎么？个，你不是那个2目半吗？你是2目半。这里1、2、3、4、5、6、7、8、9、10啊，对，这这已也经至眼少见七目了。半，逆收七目半啊，那个，这肯定又亏了，这棋，我不知道你观看胜率，众胜率怎么啦？47了，白棋，什么呀？没有，还没呢，还没呢，你再往后退一步，别急，别急。你往后退，这不退着呢吗？你不是这，哦，往这儿退。就明显这就亏了一目半啊，这棋。
黑的现在56.2，对呀、啊，现在又变成0.5的胜率了，对呀、啊，我的心不是脏这不是啊！明显亏了吗？明显亏1目半啊！哦，还不止，小云老师，我端完我如果搬砖，这你然后还要可能对把补回去，对，那你再亏还两有一目，幕，还有一幕，那亏2目啊！这长考出臭棋啊，这个。这下围棋得有个好心脏啊，朋友们。不是，这搬一个就是后手13目，要不然先手6目，这个肯定不止啊，这个。他跟我一样，我知道了。他就是觉得这个打吃特别诱人，所以他走那个。不是你下棋，你不能凭心情，对就不对？是这你种这诱人，就诱惑你你啊！下棋，你肯定你得讲道理，你凭心情可还行啊？这个。那诱惑也是围棋当中很重要的一部分呀。你就是被这个美滋滋的吃给诱惑了。现在就是这个问题，是吧？又轮白了，明白白了，棋是收那个9目，还是？哇塞！现在变半目胜负了。那你说会不会现在进入到许皓鸿擅长的领域了？不是这个，哦，这个没亏着，这个粘也有可能亏哦。这本来不是，但他要立的话，其实不存在。力是不存在。嗯，他怕哇，逆收三目实在啊。太刺激了，兄弟们，这个。啊，让我们领略到围棋的魅这个力。粘其实逆手挺大的，这哪个个？粘逆手挺大的，粘这个，粘完怎么着？让我你搬要粘啊！搬粘，我只有这个，我要 粘你这个。上来，你上来，你还回去，你还不如粘上粘上。呢，啊，等于这段话白黑棋差3目，白棋差了4、5，至少是逆手5目加这个，可能有逆手哦，5目半啊，这个嗯，粘，你说的对。逆手五目半。大棋这么多啊！但是关键是白棋现在有没有心情粘这个？我的天，这本来这铺的话根本就不用粘这个。对，哦，这个顶在这儿，这祥云老师这一拐细腻啊，这个2目棋，哇！许皓鸿这个地方下的没什么问题，我搞不清楚，我只觉得这个棋有点刺激。现在的话，这个棋其实没什么官子了。这嗯，棋如果说白的现在逆收这个5目你半，收了，你收了，你收了，你收了。逆收5目半的话，那黑棋嗯，可能会真的会打这个，然后跳那个是然吧？后对他打完之后跳那个。是有这个可能性啊，他现在也不怕扑啦，不不用怕补扑，啦，不用扑了，嗯，跳跳还是长？跳吧。你肠被煎住了吗？不是。哦，也不一定是吧？既然你可以搬了打个冲，哎呦，那长好，哎呦，不知道，关键是我们先看看这个关还有没有大的了。哎，黑的直接跳了，哎，那白的把这个走了，这不是9目放在眼前，他看不见。那黑棋又没 了，黑的又走错了，黑的又走错了，兄弟们，这黑的又走错了，这白棋现在立对。哎，这个应该要。是先挖一下吗？不挖。哎，挖人家可以倒冲你啊。是吗？是啊，冲怎么办？冲这个，啊，这你粘住吧，粘了你亏了，粘了你亏就了，亏一目好像，我就啊，亏一点冲了粘上，儿，那嗯。现在黑的其实可以打啊，那不是白的就完了，那不知道。因为你现在如果立的话，等于我家其实我也就亏的有限，但我那个只能吃到他那能儿。吃白，现在黑的会不会吃这个？挖人家冲干冲什么？他为什么要挖？他怕什么？怕冲？没有啊，这黑棋他想的是黑棋现在挖，83，黑棋现对，在如果把这个打掉，黑棋赢了。我的心跳要停止了。就是说他不挖，大象老师，他想骗人家一下，你打啊，吃我就去对立，对吧？对然后我就赚了，我可能赚对。对个半目墙。对方打吃了，真的心跳要停止了。
没有看到119吗？不是，这个为什么要挖？这直接立怎么？为什么？他就是想便宜那半亩呀。不是说刚才那个问题吗？他反而是亏了。对，反而把自己哎。啊，胡一个是先手。哦，他可以冲是吧？对。他可以冲这个，他可以补充这里。哇。关键是被人家把这个吃了，其实白棋还不如，就是刚才我们说吃完黑棋跳，他还不如那个局面呢。这个，这亏两目至少吧，应该说。坏了呀！我的心呀，真的是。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十九、二十、二一、二二、三四、六十五目，黑棋白棋六十五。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五、十八、十九、二十、二十、二十、二其实七了呀。怎么输这么多啊？现在显示是3.5目的优势啊。3.5目那是11目是吧？3.5是11目。7目半加3.5，对。哦，我就点盘没12目这个。哦，哦，他为了铺中间。铺中间也不怎么便宜，其实。嗯，对。这样子的话，对方其实你铺中间只是铺了个3目。铺了3目起。然后人家送也送了吃了1目。对。就等于走了一个逆手2目，不是你收吗？就是后手3目现在都不搬吗？就是后手2目吧。你收2目，为啥是你？哦，对对对对对对，你收2目，因为它是凭空从棋盘上多出来的2目棋，他肯定搬了，他肯定冲完了，然后你就反战。哎呀，那也就是说，刚才是盘面12目的话，有可能就是盘面10目的情况啊。不是这步棋，这个180跟这个哇，哎，应该吃，他没有，他可能没有意识到这个后面的问题，就是铺完，这都不用走了。不是他走不走，这一定收7目半以上，感觉真的，我这个提我绝对不止1目起，我提完我冲你是全没了。反正这两招就包括人家粘住以后，你也别粘了嘛，是吧，大江老师？嗯。那个都打呀，不是吗？不知道。哎呀，感觉是让人有点窒息呀。有棋吗？班挡住这有棋吗？没有。什么都没有。打吃打吃打吃。主要是你那边杀不了气，你挡人家就立一个。嗯。完了。没有关了，现在。没有关了。现在就是搬粘一下这边。应该说当时可以在想，其实他是没有读秒的呀。是啊，他现在就把这个搬粘了，然后把那中间2目两个子给铺掉。这个搬粘也是你手2目。嗯。你手2目。嗯。3目。你手3目。搬粘。还说，这个挤还挤不着。这个要被黑棋收是吗？不是，你挤是后手啊，是后手啊，对吧？我你挤再进去是后手一目，再进去对吧？你挤的话我有半目，对吧？我总有2目，那我2目半的话，那我也不是1目棋，2目半除以2的话，对吧？没东西了，这个局面。
太可惜了，这个。所以有的时候是不是就是常考出臭窗口棋？出透气，嗯，哎，也紧张，想可能的到的时太候，多了。我发现棋就是这样子，你想把这个命运完全把握住，有的时候发现反而不一定能把握住。但你可能不想那么多呢，也不会有那么多错。他去扑。扑确实也没有用啊，这地方挡的话，拐吃差一清。哎，哦，没有。如果我现在就进入到的这个时间，我们是在等待当中啊，大家跟我们一样去看最后的结果。应该说非常非常沉重的这个状态是不对的啊，但是实际上我们是觉得特别可惜这个棋，因为已经看到那个有机会。这样的一种状态。现在该黑棋下，现在该黑棋下，就是这个地方已黑经棋，算是这样了，对吧？对，已一经百算三十是三这样了，了，冲另一就个，对黑棋下，现在反正，冲。哦，哦，啊，我还以为有一神之一手，便宜了吗？一样一二三四目，一样，景山大体，哦，没东西。冲，我刚想激动一下，确实，许皓宏这盘棋，许皓宏感觉现在下棋的时候，应该都是在抖的。我刚才摆棋的时候，手已经是在颤抖的这对，我个。就感觉我这个浑身的血液就是从头凉到脚的那种感觉。许皓宏现在已经很轻了，下得很哎，快。走哪里了？团一了一个，三四劫都五，不给你打了，现在。现在就是我们简单的判断一下，就是10、14、16、18、23、23、26、27、28、38、40、50、52、53、54、56、67。昏过去，真的是昏过去。76、76、67，盘面九目。对，就应该都不是半目那么细最后应微，该盘面十目，最后收完应该是盘还面有可十能会目。收到这个，是吧？对，最后黑棋肯定是收啊，到下这个。完了，现在就是已经没有了，还了这个招，对吧？没有把这个冲掉了。了，还掉这招，然后。这个冲掉了，这个冲掉了。255，他团在这儿，这招最后白棋打吃，黑的看不见粘上，哪个？不可能。最后白的打吃了一个，不是最。我们就只能是看最终有没有这种可能性啦。那不可能，在想啥不知道，对方只要一想，我们就有可能。最后是盘面，这个不是最后是棋。盘面九目还是盘面十一过目？山车一样的过程，打吃不粘。最后一招棋在是对方的打吃看不见，一读秒，眼睛一花，太恐怖了。现在真的没有粘。对呀，就我们期待有没有？什么意外之喜？可惜这盘棋，唉，最后竟然是要期待对方这个粘不粘，但他现在不粘也特别考验我们的神经啊。他粘上你，你就是属木，你粘完再数嘛，对吧？那考验我们。前面都是一秒下的，对，我现打在吃的时候在想，这不会是季普元这个在。太紧张了。最后再确认一下自己的形势吗？
这棋也没有打劫了，对吧？就一个关一个单关了，最后。单将不过好像历史当中，我印象里面世界比赛当中也有那种打吃没粘的吧？好像马老师跟淡路秀三，对，有一个很经典的，对，那个我忘记了是打吃没粘还是自填。没粘，啊？不是哦，打吃，你不说这盘棋是吧？这盘棋不太可能吧？应该。我不知道啊，朋友们，现在这个那确实一直没有落子，一直没有落子是什么情况？在干嘛？哇，这个，下到最后下不粘的概率，不可能吧？主要是粘上已经结束了，白棋占最后一个单关就没有了。真的吗？这个是我们的网掉了吗？没有啊。哇，哈哈，这漫长的30秒又度过30秒，这个时候就是说再给我2分钟。手心全是汗，现在。对啊，就是我们不知道他现在粘没粘，这已经是最后的一个。就我把这个列为是一个机会，也觉得有点儿，也不知道该怎么形容。但是对方就是没有应啊，怎么回事啊？我们这个网的问题吗？可能是下完了，什么意思？不是，这不是关在记谱员，他关在刚好走到这一步，然后不动了。对，我们现在不知道前方的情况，然后就在考验我们现场的神经。但是棋，一本正经的说，如果粘住，是输了。输了，点一下嘛，如果盘粘上，十是吧？白棋收后。白棋收后的话，不是盘九就盘九十一。目啊，对，可能九目，还是11目的情况。13。十四、十五、粘十住六、了，朋友们，十二、最后的一丝幻想破灭了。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68。盘面九目，盘面九目，旁边九目，盘面九目，贴7目半，1目半获胜。盘面九目。哎，太可惜了！这个后面的官子真的是在长考之后下出了一步败招。对，这个，就是围棋，它真的是一个非常理性的东西，你不能用一些就是情绪的东西。觉得我打吃又很好，不，你又打很吃，好。关键是小云老师，我真的是只有两目吗？我觉得，就是2目啊，你不是挡住这里吗？我要吼一个呢。那我提你一下呀。你提后手，啊，那我冲你一个。你冲我粘上，我不三步吗？也没那么爽，3目，而且我这个中间没得吃。对啊，那你才后手12目。对，小不，的。这步棋15目，刚才我们就说是稳稳的，就是白棋当时说跳完挖完把这个一扑是稳稳的，这个棋赢了。没错，没错，黑胜1/4子，现在这个结果黑胜已四经分之出三，来了。许皓虹获得了亚运会男子个人的金牌，也是亚运会围棋项目的首枚金牌。不管怎么样吧，我们也祝贺许皓虹九段。作为，刚才我们说两岸一家亲，应该说柯洁做出了重大的贡献。柯洁可能不这么想，我觉得肯定那我们刚才也讲过了，这个上一次台湾棋手获得这种。就世界冠军，因为亚运会其实完全可以等同于世界冠军了哈，我们就先这样算。这样子重大突破是在2007年的时候，时隔了16年。但许皓虹确实是值得钦佩，真的是
他八强四分之一，对，四强四分之一，嗯，决赛四四分分之之三，三，每一盘棋都是以最小的这个差别战胜了当今世界应该说前三的选前手，三的选手，确实是，对，而且预选赛还赢了我们中国的杨鼎新一盘，嗯。确实也挺值得钦佩啊！恭喜他，确实恭喜他。但是就是有点为柯洁有点可惜，说实话，就是对，柯洁就是这最后次，关头，这次亚运会柯洁的状态应该说，应该是真的是调整得非常非常好。嗯，就像我们刚才说的，其实祥云老师跟我讲嘛，就是说，其实，在决赛遇到许皓宏，我觉得真的不见得有遇到小申浩。对，对，前半盘来说，其实柯洁有点，就是这边下完的时候许是皓有宏点下难的是的，真的是非常好的，他对。这次的状态也是非常的，非常的不错。那确实就有点可惜啊，这个柯洁这次应该说，大家都觉得许皓宏在半决赛把小申拦下之后，对，本柯来以为洁，说我们要感谢他做出巨大贡献的哈，对，没有想到，没真的这想个到，个人付出也钦佩他，对，但是有一点，我是你是值得骄傲可喜可贺了是的，对。吧？我毕竟对这个新科的亚运会冠军保持着100%的胜率，可以，关键就在上半年，对吧？这很厉害，很厉害，非常值得骄傲。个，确实，最后其实输就输在关子，关子，输在前面和后面，中间柯洁这一串处理确实还是非常的，尤其是中间靠了一个啊，对吧？这种地方就是柯洁擅长的，就直接把对方就搅，然后他就抓不住其机实就会是这了。一步。搬，不是，还有一个粘，其实他不需要粘。是，当时他粘的时候，对方就可以挖，挖，但是他没看见对吗？就是说，不需要。那个时候如果就把目收那住，没关系，后来还是赢了嘛，后对来就对扑对，就后赢来其了，实已经这个局面非常非常微已经小其实已啦，经没什么关子了，真的，这粘完以后，只要最后还有机会，许皓宏没有先打掉，他跳了一个，对，蹲下稳稳立住对，反九正目，稳稳的立住。不，如果跟实战相比的话，就是逆收五目嘛。他逆怕收什五么？他目，怕人家爬一个。关键是这个棋实战柯洁挖完以后，被黑棋走到这个先守五目之后，最大的关子只有后逆收两目棋了，对，没有了，就是没吃了有个了，中就间。吃这个中间后只有逆收两目了，就是说连后守五目都没有了，因为被黑棋走到一个逆收五目，这个太夸张了，主要是特别简明，对。人家一跳你一挖，对，这个挖他很显然就是以太为人紧家张要了，吃，吃是他在吧？立，他在他在立，这里在这拼稳了，稳的拿住了，对，便宜。结果没想到呢，这个许皓宏一冲完之后，人家确实是滴水不漏了后面。那这肯定，这对他们那肯定没有，不管怎么说吧，中国台湾棋手得了金牌，我们也依然这是感我们到中国高的，当兴。然，只对，是为柯洁就觉得就是说有点，对但吧？是没关系，还有男子团体还有男子啊，团在体，明还天有呢男将子。会进行男子团体和女子团体的预赛，然后一直要到10月3号决出最终2块金牌的归属。所以，请我们的棋迷朋友继续的支持我们的中国队，继续为我们中国的这个棋手加油啊！也同时呢，希望柯洁赶快调整状态啊，后面继续发挥，给好我的，们夺得更多的这个好的成绩。拿下团体，对，拿下拿下团团体，体。好，那我们今天的这个直播呢，就给大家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再见。再见。